新北的阿美族战士杨俊明，能力都还蛮强的。现场响起了热烈掌声，欢迎杨俊明归队哦。舒适圈则由硬打进来，再交换杨俊明回来的第一球，强势稍微轻了一点。杨俊明在不球完没有好机会，转身的出手有了，老将你猜啊。先看一下杨俊明，刚才三分球员逼一下拉进来，有些张博伟，张博伟已经守得蛮好的。对，因为杨将的战力确实对我们联盟的影响。杨俊明过来攻击还算蛮积极的，哇！米歇尔在赛前练了很多，还真的有用。杨俊明有一些的身材跟经验的优势，包夹立刻过来，哇！可惜，我一样还是交给敏哥在低位做攻击的。但观念其实很好，就是塔壁谷。第二节还剩九分多钟，哇，那你高飞手有点点六处的感觉哦。钢铁的出手啊，就让塔壁去投。哇，对焦找到杨俊明的三分球有。哇，恐怕要买个暂停了。侵略性的去出击。嗯。哇。哥也是可以。大家刚才杨俊明哦，漂亮的给球，让米歇尔直接狠狠的轰炸篮筐。对，在后面协防看到是陈佑。王博智三分球选择自己立定出手，有了！哇！想要杨俊明前面的快攻机会，选择先慢下来。忽然间又策动，让张博伟有点反应不及哦。是。在这上面的判断比较容易去赔上犯规。又要给阿米来试着单打看看，哇，还是赔上犯规。这三方李书伟争取了很多休息时间，李书伟在第一节就有十一分的进账，包括了三颗三分球。所以我觉得钢铁这边要转换一下思维，就是，所以现在国王的阵容才比较像是他们。哇，结果这球杨俊明差点要超回，还是拿到。又让杨俊明给守了下来，麦迪高直接高调进来，但不着急。王博智再来尝试一个。田米对位的是博智，他这一节已经投进了两个三分，所以让他不敢说太多。哇！博智再交回给杨俊明。哇，在空中靠经验呢，还是赖到了犯规，而且是跟队友的配合还是做得非常理想。两罚都有，